着过去进行式呢，是 Netflix 在2018年推出的校园浪漫喜剧。那第一集看完之后，我就非常喜欢逢人就推。那他最近推出第二集，我自己看完也是蛮喜欢的。但是我必须说呢，他前后两集都偏青少年，就是比较幼稚一点。有时候你真的是会看到有点气 Laura Jane 在那边耍小女孩任性这样子。但同时呢，你也会觉得很可爱，因为他就是每个人在恋爱中都会经历的一个阶段这样子。以防还有人没看过这部电影，建议你先把这部影片按暂停，然后先去把两集看完之后再回来。为了做这支影片呢，又回去重看了第一集。那我还是从这对小情侣身上学到很多事情，尤其 Laura Jane 呢，她真的是各式各样不懂事的女友的一个缩影，但你却无法讨厌她，因为她的行为大多是可以被理解的。 Laura Jane 她是一个很矛盾的角色，或许跟她的半牙医身份有关。她自认只可以当配角，习惯隐形不抢风头，跟她拥有强烈主见还有独到时尚品味内在性格有蛮大的冲突。那比她早看清这点的妹妹 Kitty 呢，就决定帮她寄出她写给男生的情书，好好颠覆一下她的生活，她才终于开始离开舒适圈啊，恋爱啊，认识新朋友。但 Laura Jane 她的内在卤蛇呢，并没有因此远去。即便进入一段新的关系，她还是有无止境的不安全感和似乎无法取代 Peter 前女友的劣等感。这个问题贯穿前后两集，直到 Laura Jane 终于在故事中最后成长，问题才消失。我很喜欢第二集，有去接续第一集，就是这对小朋友在一起之后呢，可能会面对的一些潜在问题，然后一一揭露了 Laura Jane 她的一些 issue。 首先你必须要学会去感受对方对你的心意，而不是专注在对方没有做好的地方。 Laura Jane 她因为把自我放得太低太微小了，以至于无法相信好事真的会发生在她身上，无法在那个当下用心去感受 Peter 对她的真心。还记得第一集的时候， Peter 他为了两人的滑雪旅行，就特别去买了很多他最喜欢的点心啊，还去了很远的地方去买了他最喜欢养乐多，想说可以在路上跟他一起分享。但 Laura Jane 她却因为在耍脾气，就不想跟 Peter 坐在一起，就错过了一个创造美好回忆的机会。一样的问题呢，在第二集又再出现。 Laura Jane 因为太在意 Peter 还有前女友的关系，反而忽略自己和 Peter 正在进行中的关系。 Peter 明明对他很专一，他却一直觉得他在想前女友。那最后呢，他自己反而变成在这段关系里面不专情的人。那人在没有安全感的时候，就会放大很多对方的问题，然后做一些事情去保护自己。那可能出自于一些不安全感的发泄还有报复心呢， Laura Jane 他就开启了一个被动攻击的模式。先是和 John 有些小暧昧，在瞒着 Peter 和 John 一起当志工，也瞒着 John 呢自己有男朋友这件事情，完全就是一个闹剧的开始。那他自己呢，反而先成为一个制造问题的人。但这可能也先起始于 Peter 呢，也不完全对 Laura Jane 诚实。他明明知道之前他们在 Hot Tub 里面的影片呢是前女友 Jane 传出去的，却为了保护前女友而不告诉自己的女朋友。这是因为两个人在一起那么久，多少还是会有些情感连接，有想要保护的心态是可以懂的。但是他却被 Laura Jane 理解成呢，Peter 还爱着前女友。其实我自己是觉得呢，如果 Peter 他够信任 Laura Jane 的话，就应该要告诉他，毕竟他才是现任的女朋友。但这也是剧本让我很喜欢的地方，那就是 Peter 他也不是一个100%完美的白马王子，他也是会有纠结然后做错选择的时候。但不管怎样呢，对自己的伴侣诚实永远都是上上策，没有什么善意的谎言啦，所有的谎言被拆穿之后都是伤害。正如前面所说呢， Laura Jane 她一直以为自己是一个没有人在乎的边缘人，也许已经很习惯和自己相处的关系，她可能某种程度呢也蛮自我中心的。她没有想到她的行为也会影响到伤害到别人。那原来都以为呢， Jane 就是这部电影里面的 Mean Girl， 想要破坏女主角还有男主角之间的关系。但其实呢，是 Laura Jane 伤害 Jane 在先，两人就此留下了心结。这里还有另外一堂课呢，就是绝对不要去碰你闺蜜的暗恋对象或是前男友或是男朋友。这就是有反 cis code， 就是你知道 Barney 他有个 bro code， 所以女生之间也会有个 cis code。 Laura Jane 呢，她发泄自己情感的方式不是直接去跟那个人告白，而是把她写成情书，虽然蛮可爱的，但是不太健康。毕竟言语是有能量的，那些真情告白的文字如果可以被亲口说出来该有多好呢。那虽然说出来之后不见得会有善果，但是不管怎样都会是很好的交流，而且说不定你真的可以跟你很喜欢的人在一起。那就算进入到一段关系也是一样的，你对对方的一些想法啊、情绪啊，其实都说出来会比较好。那即便有些事情说出来会带来伤害，那至少它可以变成两个人一起想办法去解决的问题，而不是你一个人在那边低气压又无解。简言之呢，就是当个坦率的人会比较健康啦。毕竟之前没有交过男朋友，所以 Laura Jane 她很难去想象 Peter 他是怎么处理自己和前女友之间的关系。那这种不安全感呢，就变成他心里面的鬼。他忍不住一直想，他现在和 Peter 体验的这些，他跟前女友都体验过了。Peter 对他的浪漫举止也会让他忍不住去想，为什么他这么会？哦，因为前女友训练过了。过去的鬼呢，就这样一直纠缠着 Laura Jane。
让他无法专注在他自己和 Peter 当下拥有的第一次，而且他其实收割了前女友训练的成果啊，所以就是该呕的应该是前女友吧。这就是一个学习接受的过程，你就是无法得到你男友全部的第一次，得不到了就是得不到，你再怎么想都没有用，但是你可以去创造现在还有未来。那 Laura Jean 他在这集就用他奶奶教导他的缘这个字的意义去顿悟到说，人与人之间一旦有连结就是一种缘，爱就算变成了恨，两个人还是有缘，就像他跟 Jean 曾经是最好的朋友，而 Peter 跟 Jean 的关系也是如此。最后还有个小道理，就是当你男友说他可以解释的时候，就让他好好解释吧，拜托。那第一集和第二集呢，就是一直看到 Peter 很努力想要跟 Laura Jean 解释一些事情，然后 Laura Jean 就说我不要听，我不要听，然后就是伤心跑走这样。他如果不要这样耍脾气的话，说不定整部电影就是前后两集15分钟就可以演完了。总之我非常喜欢 To All The Boys 的系列，然后我觉得它还是比较偏少女向，然后比较青少年向一点，所以真的要有一些少女心的人会比较可以理解这样子，就很推荐给一群好朋友可以揪团在家里面，你知道 Girls Night， 然后就是配红酒然后小点心一起看，这样子会觉得非常的嗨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我们就下次见了，拜拜。